我应该把更多的心思放在更赚钱的领域上。根据最近的经济形势分析，我觉得可能会对小雷家不利。雷霆要是倒了，有那么多人失业怎么办？到年底了，财政紧张，每分钱都得用在刀刃上。雷霆的资金缺口就是在家十个你也填不满。你要想做长远，得先有命拖到长远。出事了，万国新跑了。